曹永年微博贴梁敬辉撑港版国安法图，表示支持内地网民赞好。全国人大通过港版国安法惹来不少争议，社会上有人支持有人反对，香港演艺界中同样是有支持亦有反对声音。而成龙、汪明荃和曾志伟等前日5月29日便以香港文化演艺界名义发表声明，与110个团体、2605位文化演艺界人士，当中包括谭咏麟、成龙、钟镇涛、陈小春以及曹永年等爱国艺人，一起联署表态撑港版国安法。曹永年昨日更于他的微博中贴出一张梁敬辉、前明亮列为手持著写有支持立国安法、维持香港安定纸牌的相，并留言表示支持。一众内地网民亦纷纷留言代表支持。不过辉辉自己的微博就没有任何有关港版国安法的 post， 他并没有就此公开发文表态。另外，曹永年前日就于他的微博 post 了一张他手持一本印有香港防暴警察图片及写住守城书本的照片，留言表示谢谢香港警察守护着香港这座美丽城市，守城这本书正式发售啦，谢谢一哥，谢谢 Sir 井浩忠诚勇毅心系社会同样获内地网民激赞。